这张有一个撑杆，这个撑杆如果你要收回去要提起来，往前一推就收起来了。你上一次犯的问题呢，就是使劲往里面推，结果把这个杆子撑掉下来了。所以这个本身不是问题，收回去就行了，对吧？然后这个是要通电，通电了以后，我先要通电，先没通电。开机关机呢一定要按电源，有的很多人习惯就把电源总闸关了，这个是不好的。因为它这个那个打墨盒没有复位。所以说先开机的时候，首先是要让它自动呜呜转，让它转，转到它不转为止，它还在转。好了，这个是对于我的打印机来讲，双黄点在闪动的时候，表示它已经合格了。双黄点好了。好，如果你要换墨盒，这个时候的话，就把这个提起来，自动升了，它就墨盒就会过来。墨盒就会过来。那左边的呢是彩墨，是 color，C， 右边呢是 black 的。那我们这次就是换一个彩墨。彩墨这个你就按下去，往下按一下，就是往下一按，这个就弹起来了。弹起来以后，这个墨盒就可以拿下来。这个墨盒就可以拿出来了。那这个墨盒本身就已经是不太好的了哈，但是我们拿这个墨盒来做一个演示，就是如何来冲墨。冲墨呢，我们这里要准备3个不同颜色的这个就是针筒。针筒这个到医院去要来的，当然也可以买来。然后这个墨盒上面呢，它有3个孔。所以3个孔，这个孔、这个孔和这个孔。当然了，你不同的这个叫做打印机墨盒呢，它可能这个孔呢位置可能会不一样。那么这个它会标出来的，那么我们就可以在这个里面吸上这个墨水，注射到这个孔里面就打进去就可以了。这个一般来讲是每次注射3到6毫升。3到6毫升。那么就可以，要不要现在就要做？我等一下，直接在这里面，我不知道美国有没有这个墨水卖。这个墨水实际上品牌很多很种，但是实际上归根结底都是全世界只有1、2家厂生产的。都是去封装的。所以说你看的是好像各个品牌都不一样，实际上基本上都是一样的。那么它一共是基本上来讲就有4种颜色，就是我们常见的这4种颜色。如果是高档的，就是那种大照片的高级打印机，它可能还有一个更细的。那么一般家用的呢，或者是一般的公司用的这4种颜色，一种是 black 黑色，第2种是黄色，第3种是品色，第4种是蓝色。但是打印机呢，实际上它是用的反色打印。就是我们说 RGB 红、绿、蓝3色，但是它是用的是品色、黄色、蓝色，3色反色来打印的。那么你这个打印机的墨水呢，它实际上是你打开这个盖子，你可以看到，它盖子来运输来的时候，它上面是有一层封闭的薄膜的。封闭好的薄膜的。所以你可以取针的时候直接捅穿这层薄膜去吸水就可以了。我这个操作的时候没有操作很好，是被我撕开来的。实际上正式的操作呢，你可以捅穿这个，伸进去吸，然后用的越来越少的时候，你倾斜了吸就吸到了。这个意思明白吗？好了，也就是说，对于这杯红水来讲，红色来讲，我正确的做法是从这个上面把它捅穿，捅到下面就开始吸到最后，你可能用了1次2次水少了没关系，倾斜，倾斜了以后始终在这个位置吸上来就行了。它这个上面的话，这个一个是2毫升，一直到6到3到6，那可以吸1次到2次。它每次吸的时候可能会有点气体完了以后打针一样朝天排掉一点气体以后再吸。一般来讲每次加3到6毫升就可以了。这个就是说吸墨水的要求。然后这里呢，我买了一个新的邮购回来的墨盒呢，在这里。这是我买个邮购回来的新的墨盒，今天可以把它装上去。好了，你可以看得到我们的墨盒在哪个地方？这个3个是透气孔，这个就是蓝色，这就是黄色，就是红色。那你吸了墨水盒，就是注射到这个3个孔里面去。蓝的就蓝的，黄的就黄的，红的就红的。那么做完了以后，就把它盖上就行了。装的时候把这个拆掉，
拆了装进去就行了。我现在就把它装上去。注意哈，这个时候这边不要去摸。那你要不要先打一次打一点东西进去？现在里面是满的。满了，你能不能演示给你看一下？演示一下，对。好的，可以。好，就我们注射一个黄的，好吧？好。一点就够了吧？对，好。这个注意啊，这个颜色你下次弄的下面一定要垫纸哈，要否则可能会污染地板啊什么的。好了，就注射到这个里边就行了。OK， 实际上应该还可以多注一点的。可以了，可以了。它这个好像还是个空的，我干脆多注一点吧。它这是一个空的墨盒。这样我多铺一点纸在这个地方，因为地面污染一点就好了。好，我注射了4毫升左右，这放到一边去。里面也是有一点的，已经看到了，所以我这就多了。把这个推回去了。好了，然后把这个小黄塞子把它塞进盖起来。好的，红蓝色也一样哈。这个准备好。都看得到有水的。OK。
它这个3个墨水的用的速度不一定一样快，因为它打的3色的时候，它不一定是均匀的，可能有的消耗的快，有的消耗的慢。OK， 好，就关好了。关好了，这个就注意哈，这个地方是手不要去摸的，因为这个是和它的打印头喷在一起的，它喷墨在下面泼的，下面也不能摸。下面是喷墨的地方，啊，好，好，然后把这按下来。按下来锁牢就可以了。然后这个轻轻的往前一推，好。就好了是吧？对。这个就是从这里直接掰下来。直接掰下来的，对。这个是它是直接掰下来的，对。好，那个。然后这个就是2颗螺丝拆下来的，当然它有些机构会有一些小小的差异。大致上都是这样的结构。这个实际上是要定期换电池的。好，它这个里面就是一颗这样的电池。这个里面就是无线电板，如果无线电板坏了，我们也修不了的了。修也没有价值的，这个总共卖个20、30个、30、50块钱。但是我们要会的是要换这个电池，要会，对吧？我来看一下这个电。把手很紧，看到没有？这个把手很紧，这个固定的很好。那这个把手呢？这个它有点松，看到没有？然后这个方向也大，那10有8九这个里面的吊颈螺丝可能有点问题。然后这个时候拆应该是从这个上面来拆。上面来拆。或者是从这边来拆。我看一下是拆哪边哈。我们拆这个锁之前，我们这样。应该是拆这边，应该是拆这边。对啊，来，我们来看这个哈。好，你到这边来拍一下看，拍这个缝里面。好了，松了。好，那边也会掉下来哈。好，你稍微扶着一下，拿一个手稍微扶着这个，扶着这个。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它为什么会松，这其实应该都是不松的，都是符合要求的。好，这个是开这个门锁的，这个是竖着的，没问题。好，那这个现在可以知道，现在这个锁大的问题没有，主要是这个里面本身的间隙比较大。就这个旋钮的本身有一定的间隙。那这个问题，这边锁现在本身的设计就是间隙比较大的锁。所以不需要去修。那我们装回去就行了。好，装回去也是一样。这个锁是，这个是要对到这个里面去的，这个是要对着这个，这个是横着的。
好，对吧？没有问题吧？对吧？没有问题。好。所以真正要彻底拆锁的时候呢，它装石头是靠这边旁边来拆的。这个是没找到位置，没有吃上压。有一个磁钢传感。它这里为什么会有2个这个开关？这个等一下，我跟你讲。好，这个磁钢传感器呢，实际上就在这部分内容了。我只是画的这个地方。这是一个电饭煲，可以理解为就是这个厂插座了以后，这个电通过这个控制部分以后去控制它。正常情况下，如果是开机的话，就是合上去就开始加温，对不对？那这个传感器呢，在它这个传感器的温度是多少呢？是102度到104度。注意哈，是一般来讲是102到104度。摄氏度，对吧？它就是说，在低于这个温度的时候，它各个厂家的这个温度点有细微的差别，大致是这样的，可能还会有更高一点，也有可能。也就是说，正常情况下它是有磁性的。它是会被吸住的。吸住了以后，相当于这个开关就导通了。这个和这个联动哈，就相当于开关是导通的，所以说你冷的锅放上去，它就开始加热了。开始加热了，特别是你的那个传统的那个。那么如果你饭是如果煮稀饭的话呢，实际上它永远都是最高不超过100度。对不对？所以它就一直在煮。如果你煮成干饭了呢？煮成锅巴了呢？你饭干了以后，这个锅底是不是温度在升高？升高了以后，它这个传感器温度也在升高。传感器升高到102度或者104度，看它摄氏点了以后哈，它就失去磁性了。失去磁性以后，它这里面有一根弹簧。有一根弹簧。因为本来是被磁铁吸住在上面导通状态，能够失去磁性了以后，被弹簧啪推开。推开了以后，这个电路就断开了。那饭就煮熟了。饭就煮熟了。那么我们现在的控制电路呢，就是说，当你饭煮熟了以后，为什么会去保温呢？它可能有另外的控制电路，从另外一个回路去控制它。比如说，我过段时间通一下，过段时间再关一下，是这样一种情况了。那么至于说，你说我煲汤，或者是那个就是煮稀饭，或者是煮饭呢？因为煮饭它是靠这个来判断的。煲汤它就不是靠这个来判断的了。因为煲汤温度是不可能超过104度的。所以它就是靠时间来控制的。它就是就是相当于电路在这里通了，后面再加上控制电路。后面再加上一个控制电路。这个控制电路去控制时间。那为什么这里有2个这个？哪一个？这里有2个呢？这个2个的意思我看看哈，就是说，它有可能是饭已经煮熟了，这个已经失去磁性了。如果需要恒温的时候，它通过控制电路强行从这边再通过。是这个意思。有可能有，有可能没有，大致上的原理就是这样。那么如果是你这种传统式的话，这部分是没有的。这个2个是有的。传统式的。对。是这样的。但是这个的话，你是怎么控制它那个温度不是很高呢？哪一个？这个的话，你是怎么？这个。这个传统的时候，它恒温的时候，它就是因为这个线路通了以后，它靠那个膨胀片。它有一种叫做双金属片。双金属片膨胀的时候，弯曲收缩不一样的时候就翻开来了。这个双金属片它是一种怎么讲呢？怎么描述这个开关？它就是不同的金属膨胀系数会不一样。一加温了以后，就必然朝着一个方向去偏转。一个膨胀大一点，膨胀小一点就偏转，偏转了以后那个开关就松脱了。冷却了以后它又回来了。那么调整它的间隙就可以了。它的开关的大致结构是这样一个双金属片。那么受热以后呢，它可能会变成这样。那么如果这个地方是一个搭头，
假定是一个大头的话，那么它原来这个地方是另外一个大头的话，你看冷却了它就打起来了，受热了就它就分离开来了。那么你如果调整这个高度的话，那是不是就可以控制温度？你把间距调大一点，是不是就是把这个间距调小一点，就要温度大一点以后它才翻的，是不是？如果这个间距调的比较小的、比较平的时候，稍微收了一点点，它就翻下去了。那么就温度就是比较低的时候，它就脱离了。就是这样一个道理。就是如果你把这个调到这个位置，那么它就翻到下面的位置，翻到这个位置的时候，它才能，那是不是温度是升得很高的时候，它才降下来。它就是这个原理。那么现在呢，实际上它是用另外的温度传感器来的了，但是它煮饭的原理还是刚才讲的，是靠磁缸来的。那么一个电饭煲如果磁缸坏了，那它就永远只能煮汤了，煮汤煮稀饭了。磁缸不坏，那么一定是可以的了。那么电饭煲如果坏的话呢，有几种可能性，一个是发热盘电热丝烧断了，烧断了整个就没用了，整个换电路盘，那换电路盘的结果就是这个机子就没有价值了。那控制电路中间如果磁缸没有坏的话，煮饭肯定会，因为它是机械传递的，它没有失去磁性，反正是弹簧还是有，它一定可以煮饭。如果控制电路坏了的话呢，它可能煮汤的恒温时间那些东西就不行了。你明白我的意思吧？明白。因为煮汤的时候，它是这个磁缸是传感器是不起作用的，它始终是连通状态。那煮汤它是靠时间来控制的，比如煮1个小时，它计数器计到1个小时就停掉了。那煮稀饭3个小时，只是说我们可能是说设3个小时，也可能他说你设稀饭，那么它就是理解为3个小时，这个你学计算机的人知道的啦，对不对？无非是个指令的问题嘛，对不对？你选择是煮稀饭，那么它里边计算了以后，煮稀饭是3个小时，它就是在180分钟。那煮汤它就这个指令是120分钟。那有多少种选择就是这样的了。所以说你以后家里面可能要去买一个万用电表。万用电表的话，现在我估计大概要人民币的大概要200-300块钱，要300-400块钱。美元可能也就差不多这个价钱。至少来讲，你可以量一下这个2个通还是不通。在冷态的时候，如果这个2个都不通的话，就证明这个磁缸就有问题了。因为冷态的时候，磁缸一定是就是恢复磁性的，所以这个特性非常重要。磁缸传感器哈，它这个磁性是可逆的。就是磁性可逆。冷态的时候它是没有磁性吧？哪个？冷态的时候。高温态没有磁性。高温态它本身不是收缩的吗？不是，它是大于104度失去磁性，然后低于104度。对，但是它本身的状态不是凸出来的吗？你是恢复磁性，对。凸出来的时候，它不是因为是弹簧把它顶出来的吗？对。它就是说失去磁性的时候，低于104度的时候，它就恢复有磁性了。恢复有磁性就吸起来了。吸起来了。它就克服了弹簧的力，吸起来了，那么导致2个节点就导通了。那么温度高于104度的时候呢，它失去磁性了，就吸不牢了。吸不牢以后，在弹簧的作用力下就弹开了，就实际上就在我们这上面就掉下去了。掉下去以后，那个大头就冲开来了。是这样一个原理。这样的话，就是我们最简单的检测方法，就是说，当电饭煲不能加热的时候，万用电表这边量一下，如果是通的，就证明回路是通的。那么证明它一定可以加热。如果这个时候不通，就证明这个就是电热丝烧断了。你那个按键是按得到的呀。对不对？就是这样一个情况。再仔细往下修也没意思了，因为一个电饭煲在美国卖的也不是特别贵。我们只是大概判断一下。好坏一下。我以前修过电饭煲。我也修过好多次了。当时是这个炉头坏了。那这个炉头是好的，这个炉头是好的。那我怎么修呢？我也修不了太多东西，我就把它这个炉头的线路移植到这边来了。因为这个炉头有什么？它的好处是火力最大。但是靠近这块东西，你火力大就把这里都损伤掉了。所以这个炉头实际上是不用的。
我就把这线路移到这里来了。好了，我打开给你看一下这个结构，大概原理讲一讲。好，这个是一个燃烧的铁支架。那炉头上面呢，每个炉头上面，这也是炉头。这还有一个小盖子。这个也是有2个。这个是最小的炉头呢，就1个。好了，这个中间你可以看到，这个白的是什么东西？这是打火的。对，这个是放电脉冲的电极。这个小头是干什么的？这是喷那个天然气。不对，喷电燃气中间出来的。这是一个热敏传感器。它是什么意思呢？就是说你打着火了以后哈，它在控制那个里面的那个气阀。你必须把它烧热，烧热以后，就是我们刚才讲的热敏传感以后，它也是金属片哈，发生变形以后，它才让煤气从主管道出来。你开始的时候，我们打火的时候哈，按下去。这个强行按下去的时候，实际上是把煤气哈，强行允许它出来，允许它出来，你手一松，它就关掉了。你看哈，好，在这个的时候，你如果按下去，它在打火，对不对？但是这个时候煤气还没有出来，这个时候打火转过来，好，它煤气就出来了，煤气出来就点着火了，对不对？那烧一会儿就要把中间这个小大头烧热，你放了以后，它煤气才会继续烧。你如果是没有放，我们看这个哈，我打着了马上就关火，你看它是不是会灭掉哈？打着了我就关掉。为什么会灭掉？想清楚了没有？对。什么道理？就是因为它那个不够热，所以它那个没有放通那个。对，气阀没有放通，它这是为了安全，就是说你看，实际上按照道理，这个时候煤气在泄漏状态。对。但实际上是由于这个控制阀的原因，它在冷状态的时候，它把那个气路又关掉了。所以你必须打着火的这个时候是在放电，对不对？对。转过来的时候放煤气出来，放煤气出来的时候要短暂的烧大概5秒钟左右，把这个加温了以后，这个时候除了你按的时候放煤气出来的时候。它已经开关产生作用了，它也放出来了，所以关了它就有火了，对不对？对。好了，所以这个原理就清楚了。那么这个3个都是一样的。那么我们下面一步呢要讲的是什么呢？就是它的放电原理。放电原理。那之前呢是一按咔嚓一声，你还记得以前我们黄木岗咔嚓一声呢，它是靠机械力，它以前有一个叫做压电陶瓷。你见过没有？压电陶瓷。一长条，它从这个地方出来到这个上面。就点着火了。那么因为那个压电陶瓷的它只能产生1个火花，那么是不是点火不可靠？对。那么你这个的话是通过电池的方法，产生这个2万伏的高压，而且是连续放电，对吧？对。你煤气一出来，那你点火的把握性就大了很多了。好了，所以在这样的话呢，这个家伙就要定期换电池。这里面就是个电池盒，没什么东西。没什么东西。然后下面我们把盖子翻开来给你看一下。你把东西先拆了哈。烫不烫？有一点点烫，不想太烫。你现在的房子里面有煤气吗？没有。没有煤气的是吧？电磁炉。电磁炉是吧？电磁炉呢，做中餐就不是特别方便。对，火小。火小，对。哟，这个有点锈蚀在里面，要滴点油。如果像这种锈蚀的话呢，就是我们普通的这煮菜的油哈，用筷子滴一点在里面，滴一点在里面，然后轻轻的敲一敲。这个显然是这个圈和这个锈蚀了。
刚才讲的锁的话，一般不要滴油。嗯。这个锁滴油了以后，它会灰尘进去以后，它会发粘粘，嗯发粘。看到没有？松开了吧？是不是很有效？是。现在都是一些生活的经验，要说大学问也没有。好了，这上面有几颗螺钉，把螺钉松掉就可以了，我们就可以看到里面的结构了。好，这个3个旋钮要拆掉，3个旋钮就这样拔掉就行了。它这里面是半圆机构。对应的半圆机构插上去就行了。好了，这个也是半圆机构。拔掉就行了。这是螺旋机构。螺旋机构。它里面是一个电池。它里面是一个电池。可能都不一定要拆的。可能不一定要拆的。对，这个是不需要拆的。好了，你可以看得到这个里面的结构就是这样的。你看哈，我们大致上分一下，煤气总管是从这里进来的。对吧？对。进来以后，经过这里的分管进来，这里分管进来。好了，你看到我们的主气从哪里进来？主气，你什么叫主气？就是煮气体以后，不是开始有打火一点点，对，还有一点点是那个煮的煤气嘛，煤气。煤气不是这个管理出来的。这是管理进来以后它就分成2路。你打火的时候，有一部分是去烧这个头的，还有一部分是煮喷出来的。你看到没有？它这个是不是一个热电偶？看到没有？热电偶通到这个地方以后去控制这个地方的一个开关。来控制这个主要的气体的来源的。就是这样的。那这边也是一样的，这边它只有一个头。这边也是2个头的。那么就是这样按下去打。按下去是没用的，转到这个位置就是打一个下面接头。那个拆掉了。就拆掉了。那么这个呢，我就这个坏过一次，就换了这个组件，因为铁锈了。然后呢，这个线路现在是被我移植到这边来了。就是说，它这个是一个控制盒。它这个控制盒就是产生2万伏的高压的。这个电池出来以后，经过它就产生2万伏的高压，经过这个3路线路过来的。那么其中的到这路的。它的原理就是。这个是一个电磁盒。这是一个高压发生器。它会产生2万伏的高压，而且是连续脉冲。连续脉冲以后，通过这个3条黑色的高压线，分别送到这个就是电池放电机上面的。那么我们这个有一段时间坏了的原因呢，就是这条线坏掉了。那么对于我来讲，我也修不了，我只能是拼凑。就把这台汽车线就是强行调到这边来了。这线你是怎么拆的？就把这个线拆掉就行了呀。把这个螺丝钉一拧就行了呀。这个螺丝钉一拆，这个就掉下来了。就这个白的吗？对啊，把这个螺丝钉一拆，这个白的就下来了。这个就是放电极啊。就是这个电极坏了是吧？对，电极不行了。那这个电极你只要换一个也可以。我买不到。我买不到呀。就这个电极有问题了。它放电。但这个电极你要跟它那个线连起来吗？对啊。你就是把这个线，那这个线这一头是。这插到放电盒。你没有换那个线，你就是把这个头换了一下。对，我把它不是，就是它实际上是这个里面的放电出问题了。我就是要这样换了一个位置。对，你是把线交换了一个插头。不是把这个连过来，只是把这个线头插的位置交换了一下。就是利用这个的放电线那个电极的线头。你是在那里换吗？对，是换个插头就行了嘛。那个是怎么拆的呢？这个拔出来就可以了。
哦，拔出来就可以了。对，应该是开盖子以后拔出来就可以了。哦。这个不难的。就是这样的一个结构。嗯。它的原理就刚才讲清楚了，就是你按下去的时候，实际上它是在放电状态。嗯。转过一个以后，它是强行供气，同时在放电，然后加热这个热传感器。热传感器它热电以后产生信号以后，去控制这个主阀门开始送气。如果它的温度不够高，它送出来的信号不够高的时候，这个阀门是打不开的。所以你熄了火以后，它就关掉了。它这就是防熄火的，因为有些老太太忘了以后，煮出来的那个汤把火浇灭了。那以前老式的话，就可能会有家里面就是弥漫着这个煤气，一不小心电火花就点着了。那它现在这种就是安全的。就是这样的。好吧。OK。去污粉。去污粉。好，这就倒点在上面，等一下哈。它是反应把那个去掉了吗？还是这个是？它本身是油狗。不是生锈是吧？就是油狗加一点点生锈，因为本身是不锈钢的，所以更多的是一些污渍，对吧？然后时间久了就错了。所以用钢丝网的时候，钢丝网会比较锋利，也比较硬，对吧？好，再倒一点上来，再倒一点上来。对，好。就这样子。这个马桶是这个马桶还是马桶的那个那个？现在下水道是哪一个下水道？我现在修的是这个下水道。这个下水道。对。这个轮子呢，它是搁在上面。这个我知道。知道，好，拿过来，你过来，我把它放到外面去。好了，我们坐下来看，今天膝盖有点不舒服。我这里藏着一根线，这根线我是把它当成宝贝的，是干什么用呢？原来是接电视机的天线。它有一个什么好处呢？它比较硬。而且不会收缩。不会收缩啊。好，那么我们从这个上面来看的话呢，我们所有的下水道基本上都有一个这 U 型管。这 U 型管起什么作用？知道吗？就是把那垃圾沉淀的那个地方。不是。这是防止臭气的。防止臭气。因为这个是排水下水道，对不对？不管是厕所也好，马桶也好，这个是只通外面污水管，它气体会顺着管道往上走。那么有了 U 型管呢，这个地方实际上是什么？就出了很多的水，有一点点水。那臭气是不是就过不来了？对
对不对？啊那么住酒店的时候，有的时候会酒店房间很臭，啊实际上它省了这条管子直接过来了，啊直接过来了以后，这个废气就往上抽了。啊那这个时候你只能把上面堵住。嗯那么我们黄木岗的，就是卫生间的那个淋浴厕所，它就是没有 U 型管，但是厕所是有的，啊，但是那个厕所旁边还有一个地漏，它没有。啊它那个地漏实际上是在楼下，啊在3楼的。嗯这样的话，有事没事要灌点水，然后平时把它盖上，要不然很臭。嗯那我们现在这些楼房都是有的，因哦为楼房造太早了。好了，那么这个呢，第二个作用呢，可能会有一些脏东西沉淀在这里面。嗯那么这种结构呢，它都是有就是密封结构的橡胶垫，看到没有？所以说我们平时不能太热的水，一般不要超过50度，一般不要超过50度。那么对于这边房间来讲，你不可能用50度的水的，对吧？所以问题不大。但是厨房就特别小心，厨房特别是你煮了蒸的很热的东西，很多人一个坏习惯就哗一倒，完了这个水管就很容易老化了。所以说正确的方法就是存一点水倒下去，或者干脆放冷却是最好。你要觉得要用的话，就存一锅水放凉了再开，或者是一边开水一边倒。实际上一边开水一边倒也不好，因为它不均匀，对吧？好了，那我们今天就把这个结构拆开来给你看，知道了。拆的时候呢，一定要接着，因为这里面一定有脏水，一定有脏水。好。好，这个就拆了一截。这个也脏一点东西哈。好，这个是脏东西，你就看到了吧？拆了，这里也很，因为我这个半年前修整过，所以这边还可以继续拆。这个是它是胶粘在上面的，这个不用拆了，要拆也是可以的。要拆也是可以的。它这个没有脏的话，我就不去继续拆了。你手可以进去抠一抠，然后拿这个棍子去掏一掏。等一下，好，两边都会有。我这为什么把这个宝贝藏在这里，就是这个原因。把它双起来，往这里面塞。这个是可以直接拆的，这节不用来，这节可以直接拆的。这节直接可以拆掉的。可以拆下来清洗一下的。这个杆子就是顶这个东西的，上面的这个拉杆，这个拉杆，这那个拉杆。那个拉杆，拉杆顶这个东西的以后，把这个顶上去的，这个废水就可以出来了，就顶这个东西拉杆。好了，那么因为这个是现在是比较干净的，我们就是大概清洗一下就行了。好，你放水下来。怎么把那个水拉那个杆？拿那个把手对，拉一下，拉了已经。好，这个基本上清洗干净了。因为你太清洗也没什么太大的意思。因为几天一用就又一样的了。你去把刚才那个布拿来。
这个下水道的结构就是平面出来以后，下来以后有个 U 型管，U 型管上来以后就是横着，下去就是到了外面墙上的污水管道了。所以我们要保证的是这个里面的通。在下面外面是这么粗的管道，是不会堵的。所以要保证的是我们这小段，那这小段因为有弯管，所以这个线就不能拿硬的，一定是要软的。那这个下面前面有些箭头，正好可以把一些这个就是头发丝啊，什么些这个油脂啊刮下来。好，可以了。这个松了。它为什么松？它是哪个地方收紧？